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体育比赛传奇。北京时间8月21日，2022年女排亚洲杯在菲律宾帕西格市正式打响。小组赛首轮，中国女排迎来了首个对手韩国女排。中国女排以较大优势轻取韩国，日本二队横扫全主力出战的泰国，东道主菲律宾不敌老对手越南。由于哈萨克斯坦退赛，中国台北不战而胜。首场较量是由中国女排迎战韩国女排。虽然中国队派出的是以国青为框架的二组阵容，但队中补充入了周叶童、胡明媛、吴梦洁、许佳楠、孙海平等球员。面对以少年军为主的韩国女排，直落三局轻取，比分为25-9、25-8、25-9。根据技术统计，中国女排发扣篮和自失控制都要优于对手。扣球38-16，篮网10-0领先，发球9-1，对方失误送分18-9。个人得分方面，庄宇珊、龙英的分王21扣11中，二发拿到13分，周叶童12扣7中4篮11分，胡明媛10分，吴梦洁7分，孙海平6分，曹婷婷6分，王一凡2分。第二场比赛由日本女排迎战泰国女排。由于哈萨克斯坦女排退赛，所以 B 组的四支队伍已经全部晋级八强，故而这场小组赛不存在晋级名额之争。最终日本女排靠着顽强的防守和快速的进攻，以25-18、25-19、25-22战胜泰国女排，取得开门红。首局泰国女排雪藏了查楚昂，可惜首发出战的两名替补主攻未能顶住日本女排的追发，且调整强攻也帅不下球，所以在第二局和第三局换上了查楚昂首发。查楚昂首发后，虽然改变了泰国女排一传不稳和调整攻不利的局面，但全队缺乏斗志，没有打出泰国排球快速多变的特点，最后以爆冷输给了日本女排二队。根据技术统计，日本扣球53-34领先，篮网3-6落后，发球4-2领先，对手失误送分15-17。日本女排西川有喜20分，中川美佑14分，田中瑞希11分，泰国女排查楚昂10分，平皮查雅36扣5中1篮拿到6分。最后一场比赛是东道主菲律宾女排迎战越南女排，最终双方经过三局激战，菲律宾以0-3不敌越南，三局比分19-25、17-25、29-31。越南陈氏清脆20分，菲律宾杰西卡13分。小组赛第二日，中国女排将在下午1点迎战越南，其余三场比赛分别为中国台北对阵日本、澳大利亚迎战泰国、韩国和伊朗交锋。至此，亚洲杯首轮，中国女排连赢三局，横扫韩国女排，顺利拿下开门红。由于国家队主力阵容需要备战将在下月开打的女排世锦赛，因此本届亚洲杯中国女排以二队阵容出战。从参赛球队的整体实力而言，中国队、泰国队、日本队是主要争冠热门。这里是体育比赛传奇频道，点赞和订阅是对我们最大的帮助与支持，谢谢大家，下期节目见。